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早晨！欢迎大家参加今年第二次的主日崇拜。在我们未开始崇拜之前，我们想先做一些家事的分享，跟着我们才开始崇拜。第二次，再一次的欢迎，基恩加入这个长老会，成为2021至2022年的长老。再次多谢 Andy 在过去两年当中在长老会的服侍。提醒弟兄姊妹，今年的主题是彼此同行，主题是罗马书15章第5节。如果大家有兴趣更多知道这个主题经文的，大家可以找回教会今日早堂范牧师的讲道，在一篇很好的讲道，希望大家都拿回来听下，让我们更了解彼此同行在罗马书15章的头一段经文当中那个含义，希望我们能够都在前面日子当中更有这个的叫做轮廓，让我们知道怎样去彼此同行。所以再一次大家有时间的可以找回9点钟的英文堂来观赏一次。那成人主学已经开始新学期了，请跟老师来联络，就在预兆当中谭祖任长老去负责这个基要真理的。我们当中如果是想信耶稣或者想接受洗礼的，请你跟谭祖任长老来联络。师母和廖继强弟兄呢分别是会讲信灵命的进心的课程，你们可以来找他们。其实不是很久之前我记了将成人主学的章程，就是每一个先生教什么科，他们用什么的媒介都寄了给大家了。如果大家收不到这张的章程的话呢，就即是说你还未登记你的 email 你的电邮，请大家尽快去登记，好叫我们能够大家同步。既然我们说彼此同行，起码呢我们在寄电邮的时候呢，大家都能够同时收到，那就最好了。再一次提醒大家，虽然上年有大部分的年日呢都没有聚会，但是呢年报是照样要写的。这个是我们教会立案，是加拿大立案的其中一个要求，就是在年会当中要呈交年报。所以请各位的领袖、同工、部长或者是团契的船长都记得要交这个报告，而且是尽快点，好，我们报告是这么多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开始今天的聚会，我们会引用诗篇148篇1至6节作为我们的宣召经文。诗人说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，从天上赞美耶和华，在高处赞美耶和华，他的众使者都要赞美他，他的诸君都要赞美他，日头月亮你们要赞美他，放光的星宿你们都要赞美他，天上的天和天上的水你们都要赞美他，愿这些都赞美耶和华的名，因他一吩咐便都造成，他将这些立定直到永永远远，他定了命不能废去。这段经文提醒我们，当我们进入新的一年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凭简单的信心去向前来前进，我们向生命的道路踏上，因为我们的神是一位掌管上天下地的主。好，请我们同低头默祷，预备我们的心敬拜。
請一同起立，我哋唱三一頌。讚美讚讚萬福之根，地上曾令當讚全人，天上萬君中讚全请低头祷告。慈爱天父，我们来到你面前要满心的赞美和称谢，因为你带我们走过的道路虽然不是每一道都是平坦的，但无论平坦无论是顺遂，我们都见到你救容的恩典。当我们进入新的一年的时候，我们同样要向你呼吁，求你作我们生命的主，作我们新的一个年头的引导者，好在我们前面的道路上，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，我们仍然认定你就是我们的导航，你就是我们的引领，你就是我们的神，你就是我们的主。帮助我们在新的一年的当中，在教会新主题彼此同行的引导和鼓励底下，我们大家竭尽所能与弟兄姊妹同心同行，与弟兄姊妹同心竭力，与弟兄姊妹同样的来站立得稳，为所信的福音齐心努力，叫当主耶稣来的时候，他会见到我们这样同心，见到我们这样的彼此的相爱，就心意满足。所以我们将这个教会，我们这个教会家人的手当中，我们不是一间大教会，我们有很多的不足的地方，我们甚至有很多人为的错误，但是多谢你，因为你看的不是我们这个缺陷，你看的是我们对你的信心。我们的信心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我们愿意单一的信靠你，求你自己帮助我们凭着这个信心一直的来到仰望，一直的奔跑，一直的坚持，直到主耶稣回来的日子。我们会将今天的崇拜交在你的手里面，我们的崇拜很短，只是一个钟头的时间，我们唱的诗歌不多，只是两首，我们奉献的金钱也不是很多，但是这个是我们甘心乐意的，所以我们深信你必定会预立，你必定会使用，你必定来到将这些祭作为馨香的祭，令你的心意满足。我们为着你主立接纳我们的敬拜，我们的服侍献上感恩，我们这样祈祷奉耶稣名求，阿们。请坐。接下来我们读一段应节的经文，箴言29:18，没有异象民就放肆，为遵守律法的变为有福。希望我们在新的一年当中求神给异象我们。讲开讲这个，我们通常都背前面的8个字，后面的8个字我们都不记得。其实经文的上下文跟我们讲了异象是什么，异象不是我们自己凭空想出来的东西，异象不是我们发梦的时候发到的东西，异象其实就是圣经，异象就是神的说话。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在新的一年当中紧握着神给我们的说话，好叫我们一同来到第一不会放肆，第二我们更为有福。好，我将圣经交给师母，我们用诗歌预备敬拜。弟兄姊妹早晨，我们知道世界上的疫情不是越来越少，是越来越多，令到人心都是很惧怕，但是我们是基督徒的，我们不惧怕，因为神的应许就是告诉我们听，神成为我们的永远的傍庇，祂永远扶持我们。我希望我们在今年的立愿就是爱主我更深，让我们的心对正我们的主。我们唱第一首诗歌，真神永远傍庇。
第一首诗歌《爱主更深》。诗歌俾我哋宝贵嘅提醒，既然有神大能傍庇嘅扶持，我哋就可以立志爱主更深。但愿我哋将我哋嘅生命献上，我哋都为我哋一息间要作嘅奉献嚟到祷告，求神预立我哋嘅献奉，叫天国能够早日遍传呢个世界。我哋一齐祈祷，亲爱天父，我哋多谢你俾我哋能够喺你面前新年当中嘅立志。一方面我们感谢你大能傍庇的扶持，另一方面求你接纳我们要立爱主更多的这个的誓言。是的，我们真的应该爱你。主耶稣已经为我们成就了救恩，为我们铺排预备人生当中的一切，我们除了爱你之外还有什么需要去忧虑呢？求天父帮助我们能够将一切的前虑放低，叫我们专心地爱你。我哋恭敬嘅将我哋奉献嘅金钱交喺你嘅手里边，求你使用，叫你嘅名更得荣耀。我谂祈祷奉耶稣名求，阿门。跟住我哋会读经，民数记十四章嘅二十二、二十三节。嚟呢段经文同上一个礼拜嘅经文一样，唔系好切合新年嘅，即系呢个嘅唔系好啱时候嘅。因为咧呢段呢两节嘅经文其实系神系闹以色列人嘅说话。就正如上一次的经文呢，是神审判这个罪恶的世界的说话一样。不过从这些说话当中，我们看到一些新的亮光，一些提醒，一些尴尬。所以呢，我们都应该在新年的当中痛定思痛，去预备好我们去怎样过新的一年。民数记十四章二十二节，这些人虽看见我的荣耀和我在埃及与旷野所行的神迹，仍然试探我这十次，不听从我的话。
他们断不得看见我向他们的祖宗所起的誓，应许之地，凡藐视我的，一个也不得看见。我向你补充一下，如果大家是明真的明白充分明白这两节经文的话，大家必须要将十四章由头到尾看完。咁其實睇完十四章，大家都唔夠嘅，大家必須要將成本文數記咧睇曬。咁睇完文數記都唔夠嘅，你仲要睇埋咧呢個嘅出埃及記啊，咁咧就或者甚至睇埋創世記。咁所以咧，我其實説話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唔好用一兩節經文咧，就係建立一啲嘅誤解。啲經文係真係咁記載喺聖經當中，但係佢有個背景嘅，係一個原因嘅。咁跟住啲經文之後，仲有一個嘅所謂之後嘅事情發生嘅。嗱，唔單止有前事，亦都有後事。咁我哋又唔問前事，又唔知道後事，就亂咁去批判聖經啦。嗱，呢個就好多批判聖經嘅人所做嘅錯誤嘅方法嚇。呢個係好愚蠢嘅方法。好啦，唔講呢啲咩解經學啦。我哋進入我哋今日嘅題目。我想同大家再一次重新去遨遊聖經。今天我们看的是民数记的信息。上个礼拜我们提过，要蒙神喜悦，我们要做三件事。第一，就是要听神的话；第二，要信神的话；第三，要行神的话。那我和大家一起遨游圣经，目的就是和大家一同来学习听神的说话。至于怎样去信神的说话，怎样去行神的说话呢？那要大家另外呢去學習和建立了。如果大家在學習、信和行這兩方面有遇到難題的話，歡迎大家找我或者范牧師。范牧師的廣東話其實相當不錯的，就或者找長老或者找成熟的弟兄姊妹。因為信和行是比較個人的事，所以就需要多些個人的輔導。我在講台上面的教導呢，就集中在比較上是多些技術的問題，是怎樣聽啊，同埋咧有咩方法聽的事情上邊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配搭啦，我同大家分享怎樣聽啊，點樣聽每一卷書的信息。咁大家咧就自己去求神幫助又好，或者揾長老牧師或者弟兄姊妹幫助都好，我哋去學習信，我哋學習行。好，咁我哋就一同嚟到遨遊聖經啦嚇，去聽神嘅説話。民數記嘅本事，民數記喺希伯來文聖經裏邊咧嘅名唔係叫做民數記，喺希伯來文聖經裏邊嘅名叫做在曠野。咁無他嘅，因為民數記全部都係記載以色列人喺曠野嘅經歷，全部都同曠野有關嘅。咁嚴格嚟講，就係、是、以色列人喺曠野裏邊嘅四十年。咁中英文聖經翻譯成為民數記咧，係跟希列文七十士譯本嘅傳統嘅。咁咧佢哋點解我哋唔知啦？不過佢叫呢卷書叫做 Numbers， 咁所以咧，咁我哋就叫 Numbers 啦。咁中文聖經就叫做民數記。咁咧呢本書我哋相信係喺摩押曠野寫成嘅。因為所記載的事情咧，係發生在摩押曠野之前的事，所以咧，呢個係最合理的推測啦，而摩西又未死，佢仲在生，咁咧而民數記記載的事情都已經發生曬啦，咁當然大家如果心取清嘅，你會發覺你揾到喺民數記當中咧，有啲嘅嘢咧，其實摩西已經過咗摩西時代嘅啦，咁嗰幾節經文咧，相信咧。是後人是可能是以斯拉補充下去的，不過那些是很少的經文，我們就不在此多說了。那個時候當這個民數記寫成的時候，以色列人的第二代，就是出埃及的第二代，又講補充一下，聖經講第二代，第幾代第幾代，往往是用四十年一代的，就不同我們現在的新時代，我們一代是四年而已，所以呢深深同埋阿信信咧就有頭尾有兩個代溝啊，兩個 generation 啊，都係七年嘅啫。咁但係聖經講嘅代都係四十年噶。咁所以咧，深深到阿信阿琪琪咧都冇代溝嘅，一代同一代嚟嘅啫。咁所以大家我哋要讀聖經嘅時候，我哋回憶啦嚇，第一代、第二代有四十代，
其實咧40年啊，食物係咁成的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會一代係40年咧？就係、是、從出埃及記開始嘅。啊，咁啊，出埃及嘅第二代，佢哋已經完成咗40年抗疫嘅漂流啦。佢嚟到摩亞抗疫，正在等候緊神俾佢哋嘅下一步嘅指示。嚟到抗疫啦，咁點咧？嚟到摩亞嘅抗疫又點咧？係咪即刻就去攻打呢個迦南地咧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呢個民數記嘅背景。不過喺民數記嘅裏邊咧，神亦都宣布咗領袖嘅替換。神已經話摩西唔會帶領以色列人進入迦南啦。要帶領以色列進入迦南嘅人咧，係約書亞。咁所以咧，喺個領袖嘅改變一個嘅成全，神亦都好清楚嘅宣布摩西要死啦。佢一定佢要死喺應許之地以外，啊幾可惜嘅一件事情啦。啊，不過點都好，呢就係民數記裏邊記載嘅。咁所以我哋話民數記除咗一本記載喺曠野裏邊嘅事蹟之外，亦都幫我哋記載咗領袖嘅傳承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候當主有牧師嘅更替，當領袖嘅更替嘅時候咧，人都會走翻嚟民數記。民數記裏邊就講到摩西點樣傳位俾呢個約書亞。講起領袖嘅更替咧，兩日前我寄咗封信俾大家啦，同大家宣布咗我喺65歲。如果教會仲未如果教會揾到主任牧師嘅接替人嘅話咧，我就會喺65歲嘅嗰一年咧，即係明年咧就退休啦。咁當然我哋都要憑信心啦，希望神會為我哋預備啦。咁如果到時教會揾唔到我嘅接班人，我都會繼續留喺樹。不過咧，我哋希望將一個目標一個日期咧擺喺教會嘅日曆嘅當中，讓我哋大家咧唔好喺樹喺度摸索，喺度猜測啊牧師唔知幾時退休咧，我哋請唔請人好咧？請又好似對佢唔住，唔俾面佢；唔請我哋又好似好尷尬，好難，好為難。所以有個日期啦，啊咁咧教會要請同工啦，咁我哋要成立另一個嘅 searching 或者聘牧小組啦。啊！我哋大家咧都係開心嘅，一切去做啊！我哋同心同行去將呢件事做好。咁所以係啦，咁啊講翻轉頭，《民數記》咧唔單止係歷史記載，亦都係領袖傳承嘅一本嘅手冊。咁而《民數記》所涵蓋嘅覆蓋嘅日期咧，係由出埃及嘅第二年嘅2月，去到出埃及嘅第40年嘅10月。咁我哋籠統嘅就40年啦，計準啲就38年啦。咁啊，無論係幾多都好啦，都係呢段嘅階段，呢段時間。不過咧，有一段經文7至10章咧，明顯係唔屬於呢段時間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啲經文應該較為屬於利未記，亦都係應該屬於出埃及嘅第二年嘅1月，即係會幕建立啊，會幕咧開始用嘅啟用嘅時候嘅經文。咁啊，至於點解會將呢段經文抽咗喺擺喺民數記咧？咁當然我哋一定要問神先知啦。不過如果從事情嘅發生嘅始末嚟到推算咧，我哋知道呢個係神嘅特意嘅安排，係讓以色列人明白神嘅心意。不過我哋唔講住啦。嚇，籠統嚟講，民數記係記述以色列人喺西乃曠野畢營。嗱，佢哋離開西乃曠野啦，去到咧摩押曠野扎營嘅呢段嘅時間。在这段的日子当中，以色列人曾经两次去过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叫做加底斯巴尼亚。在民数记第一次13章、14章的记载里面，就记载了这个全名加底斯巴尼亚。不过在第33章再翻翻加底斯的时候，只是用加底斯这个3个字，其实是两个同一个地方来的。他们第一次去到加底斯巴尼亚的时候，他们其实就已经可以进入这个应许之地了。很可惜，以色列人就没有进去。他们不单止没有进去，并且招来了40年在旷野流浪的惩罚。当他再一次或者第二次来到加底斯的时候，他们已经准备进入应许之地了。按照生命记的记载，他们用行了11日的路程去到摩押的平原，扎营在那树休养生息，准备要攻打这个迦南地了。不过在这个时候，
他们却在不是很开心，不是很甘心乐意的情况底下，要送别两位的领袖。这两位领袖因为他们的个人的失误，他们都不能够进入应许之地。这两个就是亚伦和摩西。因为民数记的目的是用来提醒将要进入应许之地的以色列人，是预备他们怎样去进入这个应许之地。所以摩西在民数记的取材呢，全部都是反映这个主题的。将38年的事不可能塞晒在民数记短短的33章经文里面。所以摩西很仔细地去选择他的材料，而这些所有的材料都变成为一些实物教材，去帮助以色列人在未来日子当中，当他到迦南地的时候有灰心啊，有丧志啊，有失望啊，甚至失败的时候，可以拿回这卷的民数记出来得到鼓励。所以民数记 的目的是这样的，所以大家要记住，民数记严格来说不是写给我们的，不过呢，我们可以从当中呢得到借镜，得到提醒，得到帮助。我们甚至可以这样说，民数记是提醒或者警告，看你怎样看。新的一代以色列人，即是第二代，他们的爸爸，他们的父辈，为什么入不到应许之地？为什么他们来过加帝斯巴尼亚，他们入不到应许之地呢？加帝斯巴尼亚就是应许之地的边缘，南边的边缘，即是走过对面街就是应许之地，为什么不过街呢？为什么不走过对面呢？并且用在过去38年的时间当中，他们亲身的经历去提醒他们，去勉励他们关于倚靠神的重要性。他们必须要信靠神。所以整卷民数记就是讲这两样东西。为什么你阿爸入不到迦南地？在过去38年当中，神怎样操练你要信神？你不信神你就什么都没了。所以笼统来讲，或者简单来讲，民数记就是讲这两样东西。所以摩西就是用以色列人实际的经历，去跟以色列人，跟新这班的年轻的人说，信靠神你就能够胜利，你不信靠神你就一定失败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这个是我们都需要记取的功课，是我们必须要牢记在心中的属灵的原则。我们信神就胜利，不信神就失败。很可惜这个这么简单的原则在今天的教会当中都不普遍，不是间间教会信神的了，不是个个自称基督徒是信神的。我觉得真的很遗憾，觉得很难过。但是无论我们怎样对待这些原则，原则始终不改变。你信神吗？你胜利。你不信神吗？你失败。民数记这33章经文当中跟我们讲什么信息呢？如果民数记真的跟以色列人讲，他们的父辈为什么不入应许之地，还有你们怎样入去应许之地的话，那到底神要摩西在民数记里面跟以色列人讲什么呢？我只是拿了两个功课，其实有很多功课，我只是拿了两个。民数记是告诉以色列人不信或者小信的可怕。我想说让我讲一讲题外话，我将小信放在括号里面，原因就是其实小信就是不信的了。小信就是不信的了。我们很多时候呢用，哎呀，我信得，我不是很有信心的，我不是很信心，就是没信心咯。什么叫做信心啊？信心就是你将你自己摆在你所信的东西上面嘛。你不是很信就是不信咯。所以不要让我们自欺欺人，让我们向神面前好好的恳切的迫切的求神。就好像昔日那个爸爸一样，跟主耶稣说，求你帮助我的小信，我不信。我信，但我信不足，求主帮助。我信的，但我信不足，信就是不信咯。所以不要再让自己骗自己了，哎呀，我信的，我信信地的，我不是不信的，我不是完全不信的。你不是完全信就是不是完全信咯，那你就是不信的了。
所以弟兄姊妹，让我们牢记这件事情，我们的目的是完全的相信，我们不能够满足于信不足。当我们发觉我们信不足的时候，我们要快点向主耶稣求，求主帮助。我信，但是我信不足，主啊，你帮助我。帮助你做什么？继续信不足吗？ No， 帮助我们信。摩西在民数记里面很清楚地跟以色列人说，他们的父辈以色列人的第一代，出埃及的第一代，他们之所以入不到迦南，是因为他们不信。他们不信，但是什么构成他们不信呢？在民数记又用现身说法，用实物教材跟以色列人说，因为两个原因。第一，是因为他们中间的闲杂人；第二，是因为他们的心怀疑义。以色列人中间有闲杂人，其实是出现在出埃及记第十二章三十八节。当以色列人在逾越节的晚上离开埃及的时候，圣经讲明在以色列人当中有闲杂人。这些闲杂人为什么跟以色列人出埃及呢？圣经没有说，所以我们只能够说他们的原因是有不同的原因，或者起初的时候是无可厚非的，因为他们很惊讶以色列的神原来这么厉害的，将埃及的所有的神都打低了，所以他们就跟着来看看咯。他们又可能就真的听以色列的那朋友说，啊，你来我家啦，因为 你就糟糕了，所以可能就真的走了去以色列人家，避过了杀长子之灾都不定。我们不知道这些事情，我们不知道，我们都在估计的。但是无论什么原因都好，这班闲杂人就跟着以色列人出去了，跟着出去之后就一直跟着以色列人了。日子久了，我刚刚讲了中文，日子久了，这班闲杂人在以色列人当中竟然有影响力，竟然有影响力，他们影响以色列人，他们的言行，他们的动作影响以色列人，这次弊家伙了。圣经又跟我们说，在尼希米的时代，闲杂人都在被掳归回的以色列人当中。在民数记十三章三节里面，尼希米记十三章三节里面跟我们说，到一个地步，尼希米要带领以色列人要跟所有闲杂人断绝关系，断绝来往。为什么要做这个行动呢？就是因为闲杂人影响了以色列人。所以无论是出埃及的，无论是被掳归回的，闲杂人都严重地影响以色列人。我要跟大家说，教会当中都有闲杂人的。我们应该从我们的历史当中学到功课。大家记得在文革的时候吗？共产党人进入教会当中扮基督徒，扮到个地步，他成为教会的长老，成为教会的牧师。教会里面有闲杂人的，有些就没有那么政治机心的，他们教会只是想追女仔的，听爸妈说教会的女仔好一点的，他们纯一点，所以就我三十几四十岁没女朋友，我就来教会认女仔咯。在我读书的时候见过这样的人，他说明的，我不是来信耶稣的，我来认女仔的。有很多不同的人，有很多不同的理由原因来到教会当中，他一来就跟我们一起聚会十几二十年了。他们的存在我们没办法阻止，但我们应该小心的，就是我们不要被闲杂人在我们中间发生影响力。因为有闲杂人在我们中间的危险，就是使我们犯罪。无论是文素记所说的埋怨又好，无论是你未记所说的实际的行动，那个闲杂人咒诅神的名，这些人的行动都会影响我们的，都会影响我们的想法的，会影响我们属灵的追求的。所以无论是埋怨，无论是实际的行动，这些人都会影响我们与神的关系。求神帮助我们，
因为我们要小心，教会有闲杂人的。你知道哪个闲杂人吗？你知道哪个闲杂人的时候，你有智慧懂得怎样跟他相处吗？我们要小心，因为历史跟我们讲的了，闲杂人在我们当中势必影响我们。求神帮助我们，让这个影响是正面的影响，让我们更加警醒，让我们更加小心，让我们更加仔细地去阅读神的说话，免得我们被人间的意见影响了。闲杂人可以给我们有好影响的，让我们好好地去争取得着好的影响。第二，他们不信是因为他们心怀疑义。第一代的以色列人，他们什么都要，神的祝福要，埃及人的享受要，但是神不给他的时候他怎样呢？他们埋怨了。这帮人都很叫做投机主义的，他们为了得到神的祝福，他们都会稍微遵守神的律例的，都尽下能力去做下一个好基督徒的。但是当他们想得到神不要他们得到的东西的时候，他就咿咿哦哦了 ，murmuring 啊，埋怨噶啦，话我声啊，他就投诉噶啦，他就反抗噶啦，他就要反对摩西，反对领袖噶啦。弟兄姊妹，呢啲事情我哋喺今日嘅教会里边唔系成日见到咩？我想做呢样嘢，但系教会唔俾，我就反抗，我哋周围去传反对嘅信息，跟住同长议会对着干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见得多啦呢啲事情，所以我哋要小心。我们小心，文素记跟我们说，埋怨不单止反映出我们的自私，更重要的就是埋怨是表明了我们并没有专心的顺服神。不过可惜，埋怨成为了这个年代，这个世代的代名词。以前的社会叫做迷失的年代，以前的社会叫做浮萍的年代，这个的世代是埋怨的世代，什么都投诉，上网 internet speed 不够快，埋怨，出街吃东西味道不好吃，我们埋怨，我们参加教会聚会讲到很闷，我们埋怨。弟兄姊妹，我们什么都埋怨，我们没什么是感恩的。我们小心，文素记就跟我们说不要埋怨。保罗都说过，他们埋怨埋怨，骨头就埋在旷野。弟兄姊妹，我看过这些圣经，我们都不会意，我们都不领功课的，我们只是不断的埋怨。我在这个教会32年来，上年是我接受到最多埋怨的一年，真的，十个指头数不完的，埋怨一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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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弟兄姊妹，让我们学习不要埋怨。文素记跟我们说，埋怨不会 lead us to any good, anywhere， 埋怨只会令到我们的骨头埋在旷野而已。求神帮助我们，帮助我们好好学习，不要让埋怨吞噬了我们的信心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身边的闲杂人不会消失，我们的生活的难处不会停止，但如果我们容许我们身边的闲杂人影响我们，我们容许难处和欲望使我们对神不满，我们终究会走上第一代出埃及的以色列人的后路，因为小信和不信，我们错失神原本给我们的恩典，到一个地步，我们的骨头只能够埋在旷野里面。第二，文素记我们可以学的第二个功课，是文素记跟我们说，神是一位好慈爱的神。我亲耳听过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跟我说，牧师啊，旧约圣经的神真的很残酷啊，都不及得新约的神那么慈爱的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都是这样想的话，我跟你说你错，不单止错，是错得很离谱。
由創世紀開始到利未記，神一直同我哋強調神係慈愛嘅。神嘅創造、神嘅揀選、神嘅拯救同埋神嘅保護，嗱呢四個都好大嘅、好大嘅神學名詞嚟噶嚇 ，creation、election、redemption 誒呢個 provision。摩西一直用呢四樣嘢同我哋講，神好愛我哋噶，唔知點解我哋睇唔到嘅。我睇聖經睇到佢睇唔到，我唔知點解噶。咁可能係真係我哋唔係好懂得聽神嘅説話啦。摩西就喺利未記創世記到利未記一直係講緊呢四樣嘢。神嘅創造咧幾美麗，神做好曬所有嘢先做人，等我哋一出世啊，唔係一出世，一被造就享受神所有嘅豐富。你話神唔愛你？神喺千萬人當中揀選我哋，你話神唔愛你？神犧牲佢獨生嘅兒子拯救我哋，你話神唔愛你？我哋出我哋入神都保護我哋，你話神唔愛你？哇！我點敢講啊？摩西喺呢前面嘅三卷書裏面一直嘅強調神愛我哋，而喺民數記裏面，佢進一步同我哋講，神愛我哋嘅心就好似一個爸爸愛佢嘅仔女一樣。讓我分段同大家嚟分析。第一到第十章裏面，摩西藉著神嘅供應 provision 又係 provision 啦，讓我哋睇見神嘅慈愛。喺呢十一章嘅經文當中，我哋睇見以色列人咧係井井有條嘅，乜嘢都井井有條嘅，乜嘢都係好有秩序嘅。佢哋嘅生活、佢哋嘅清潔、佢哋嘅敬拜，甚至咧佢哋行軍嘅隊伍，都係井井有條嘅。第二點敬拜的模式就是民數記第七至十一章啊，就係正話我講應該是屬於利未記的，不知點解咧？神擺咗喺呢度啊，呢個可能就是原因啦，就是教導以色列人敬拜的模式。他哋日常的生活、他哋的敬拜、他哋的行軍都是井井有條的。呢個是當時的同時的社會裏邊揾唔到的，你看看其他的宗教的敬拜是癲的、痴線的，但以色列人的敬拜是莊嚴的、是肅穆的。弟兄姊妹，這跟我們說出神的愛，就好像一位慈愛的爸爸為他兒女妥善的安排一樣。當銘森去渥太華讀書，當銘琪去渥太華讀書，我哋擔心佢係咩啊？擔心係佢哋去唔去教會。我哋穩定教會嘅弟兄姊妹去關心佢，請佢翻教會，係咪？這個就係爸爸幫仔女做嘅。呢班嘅以色列人喺曠野點做啊？佢點樣敬拜我啊？神為佢哋妥善嘅安排。我諗呢一點可能只有父母咧曾經離開過屋企去其他地方讀書啊、做嘢嘅父母先明白。我們廣東堂都知道，為Simon Lee和Shirley Lee祈禱了足足兩個月。為什麼？因為兒子搬出去做事咯，要搬屋咯。有兒子離開過自己家，你就明白了，哎呀，什麼都幫他安排的，毛巾啊、廁紙啊、牙膏啊，幫他買了，讓他生活可以井井有條。這個就是爸爸的心咯。在這十一章經文裡面，摩西跟我們展示了神的这个为父的心，从十一至到第二十一章，我讲咗十一至十一里边咧，摩西就藉着神嘅忍耐，让我哋认识到神嘅慈爱。以色列人嘅叛逆，罄竹难书，到一个地步，神准备要将佢哋消灭。你想想神是長，即係咩叫做恆久忍耐嘅神啊！佢係一個 suffering God 啊！我哋神學家叫做啊，神咧為我哋咧含忍啊，忍我哋啊，係為 suffering God。但係神 suffer 到一個地步，佢幾乎頂唔順，佢要消滅嗰台嘅猶太人。
你想想这班以色列人是多么离谱。不过我们多谢摩西，摩西有一个背神说话的好习惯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劝勉你们去背神的说话。摩西将神讲的说话背翻出来，同神讲，神啊，你说你是这样的，所以你不可以消灭他们的。这是第一，用神的说话跟神去，我们用广东话俗一点讲数。你说你不轻易发怒的嘛，你说你向我们施慈爱的嘛，所以你不应该的，你不应该消灭他们的。这是第一个，用神的说话跟神讲。第二，用经历去讲。第十九节，摩西怎样讲啊？他说你赦免他们，好像你从埃及到如今常常赦免他们一样。神啊，你赦免了这么多次了，你数不到这么多次了，不沾在一次了。摩西真是聪明啊，用神的说话，用我们亲身的经历跟神说，神啊，你不能够不赦免我们的。圣经说常赦免他们，有哪个人会常赦免你的？我预备这篇讲章的时候，想起有两个陌生人打交，有两个朋友打交，有两兄弟打架，你估哪一个 pair 哪一对人会最容易赦免对方的呢？兄弟咯，陌生人当然死都不原谅你了，是吧？陌生人朋友都或者会赦免你，兄弟呢没隔夜仇，是吧？有哪个肯无条件的无限量的赦免我们？就爸爸咯，或者妈妈咯。讲到这处，我勉励我们当中年轻的弟兄姊妹，我们得罪父母的不少的，他们无尽地去赦免我们，原谅我们，所以你们应该孝顺父母。我要向中年的弟兄姊妹说，我们的父母都老了，他们都老人之外，又撞聋，又东西不分，讲完又不记得，请你尊重他们，孝顺他们，因为他们曾经无数地赦免我们。难怪圣经跟我们说，我们的母亲老了也不看藐视他。在古代的时候，母亲老了就什么用都没有了，他又没有揸经济的能力，他又老人之外，真系乜用都冇啦。但圣经话唔可以藐视佢。我哋嘅父神，我哋天上面嘅神就好似一位爸爸，无条件嘅、无限量嘅饶恕我哋。嗱，呢个就摩西向神讲噶，好似你同埃及到如今常赦免佢哋一样，都赦免咗咁多次啦，唔争在啲次啦。读翻十四章啊！读翻十四章啊！神就好，我就赦免他们，不过我一定要罚他们啊！咁啊好啦，所以呢又下一句啦，冇错，神惩罚以色列人，以色列人，但系呢个惩罚咧系为咗要训练佢嘅后代成熟同埋长大。嗰啲拒绝进入应许之地嘅人，冇错都死喺旷野里边，但系神仲俾佢哋四十年嘅时间。去教他们的子孙，你不要犯我的错啊！我本来可以走过对面街就是应许之地的了，但是因为我不信啊，仔啊，所以你一定要信耶稣啊！所以流浪旷野不是完全是惩罚来的，是惩罚，不过也都是一个祝福来的。有一班老人家不断地提醒我们，你要信神啊，不要像我这么蠢啊，我后悔难返，一失足成千古恨啊！所以你要信耶稣啊，你要信神啊！唔单止咁样，冇错，拒绝啲人全部都骨埋旷野，但系神冇废弃呢个应许噃。唔单止咁样，神仲用三十八年嘅时间去训练佢哋嘅呢班人嘅下一代，这班不信他、抗拒他的人的下一代，让他们终究能够进入应许之地。弟兄姊妹，你说神不慈爱？
从二十二到三十六章，摩西向我哋展示神不渝嘅爱，即系不死嘅爱、不灭嘅爱、不停嘅爱。以色列人嘅第二代其实好唔过第一代几多嘅，佢哋一样系软弱，一样系小信。感谢神嘅就系佢去到巴底斯、基底斯、加底斯班尼亚嘅时候，佢哋冇拒绝，感谢神。去到摩押抗议的时候，他们没有执包袱回埃及，他们在关键的时候他们捉紧了神的应许。但你说软弱和小信，他们一样是一样，跟他们父亲一样。不论怎样都好，神就守着他的信心，供应他们，装备他们，并且为他们预备，直到他们全部能够进入应许之地。这种的爱，说真的只有父母才有，而这种爱我们就在神的身上看到。所以摩西是用民数记跟我们说神的为父之爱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不要再跟人说旧约的神很残忍、没爱心、不够新约的神那么慈爱、千万不要再说这样的傻话。神不计较啊，就算神不计较，我们被人笑，叫做笑掉牙，被人笑笑，被人笑了，被人取笑，都没看圣经的。你正话算了几十年，圣经都不读明，未读明。旧约圣经里面的神和新约圣经里面的神一样那么慈爱，为什么？因为神是不改变的。好，民数记今读读完民数记了，看完那两个功课了，我们学到什么东西呢？有什么我们应该记取的呢？第一，我们要感恩。顺意感恩，逆境感恩。因为神就好像慈爱的爸爸一样，他的供应永远是足够的，所以我们不需要为任何事情担忧。我们可以用单纯的信心踏上人生的每一步，即使我在旷野里面行紧，我还有三十八年才行到应许之地，但是三十八年后我就在应许之地了。而甚至由现在到三十八年之后，神一直向我守诚实、施慈爱，所以我可以开开心心的、平平安安地踏上人生的每一步。我们不需要忧心，抑郁忧虑是城市人的痛病，我们基督徒不需要有，也都不应该有，因为我们有这位慈爱的天父。另一方面，民数记又提醒我们，神是圣洁公义的，当我们犯错的时候，神一定罚的，但反过来，当我们做得好的时候，神又奖的。所以我们无论怎样都好，神都会用他的公义去对待我们。不过我们还是要小心防止我们自己犯错，我们要学习专心信靠主，我们不要被这个世界的声音，不要被闲杂人的意见影响了我们的意见，不要被这个世界的声音和闲杂人的意见使到我们信心动摇。因为我们不明白神的意思，我们信心动摇的时候，我们就看不清楚神的旨意。一个没有信心又不明白神的旨意的人，是不会明白到神的旨意，借用保罗所说的话，是何等的顺存可喜悦。罗马书十二章一至二节，神向我们定的旨意是顺存可喜悦的，是我跟我们说的，是对我们说是顺存的，我们应该开心的。我们看不到神的旨意对我们好的话，那当然很自然就偏离神的旨意了，我们偏离神的旨意就会犯罪了。所以我们提防不要犯这个错误。没错，这个世界很喜欢听民意的，但我们要小心，民意不是什么都对的。事实上在一个没有神的民意当中，民意往往是偏差和走错的。我们要留心这些事情，不要再中闲杂人的诡计。
再次文素記提醒我們要信服。在我們上年年中的時候，我們講利未記，我講了不記得了多少次了，十一二次。我們每一次都說，聽命勝於獻祭，順從勝於羔羊的脂油，因為利未記就講這件事而已，我講了很多次了，但文素記都在講這件事情。你要聽話，神講什麼你就去做，你要信啊。以色列人的經歷成為我們一個很好的借鏡，讓我們明白我們必須要在我們屬靈的生命裡面捉那些小狐狸。什麼小狐狸呢？文素記給我們三個例子，第一，埋怨，又是埋怨，第二是貪心貪婪，第三就是批評。文素記記載批評長、批評領袖啊，不單止是民眾批評領袖，連領袖都批評領袖啊。米利暗阿倫批評他自己的弟弟啊，大丹阿那班咁嘅人又批評阿倫啊。民眾當然批評領袖都唔使講啦，埋怨、貪婪、批評呢啲嘅毛病，就是我哋屬靈生命的小狐狸。我們一定要將這些小狐狸一隻一隻捉起它，消滅它。如果不是的話，這些東西就會在我們生命裡面滋長， 令到不信的惡根有機會在我們生命裡面扎根。埋怨不可以容許在我們生命裡面，因為當我們開始埋怨的時候，我們就會越來越多埋怨。當我們越多埋怨的時候，我們就越不會感恩。弟兄姊妹，我們要很小心，求神幫助我們，幫助我記取，要將這些小狐狸從生命當中拎走。最後，文素記提醒我們，信就能夠入去應許之地。文素記提醒我們，不信你就只能夠在曠野流浪，或者說得難聽一點，骨頭就埋在曠野。所以請我弟兄姊妹，讓我們好好記取這兩個功課。我們只可以選一個，不可以我們事必要選一個。你說我不想選，我在中間，我又不入應許之地，我又不在曠野流連，沒這個選的。你是選擇信，以致我入去應許之地，你是就不信，繼續在曠野流連。親愛的弟兄姊妹，讓我們新年開始的時候同心選擇信。開始的時候講了，我不能夠教你怎樣信的，你要自己操練的，我只能夠勸你信的，因為不信的結果很堪虞。所以讓我們同心選擇信，我們同學習操練信，以致我們聽完神的說話又信了神的說話了，接著我們就能夠有力量去行出神的說話來。因為當我們這樣做的時候，我們就真的能夠彼此同行，往應許之地進發，朝著神為我們定的目標來到前進。在新的一年當中，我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我更恭祝大家聽信行更上一層樓。請同起立作結束的禱告。請我天父，我多謝你給我們今天能夠在文素記當中學習信心的功課。沒錯，小信或者不信的影響很大，我們不敢去嘗試，我們甚至不敢去碰它。我們向你求，求你加添我們的信心，求你壯大我們的信心，好叫我們在一生的年日當中矢志不移的去信你。但是天父啊，你知道我們是軟弱的，很多時候我們都容許自己留在猶豫不決的環境當中，我留在這個心懷意志的境況裡面。如果是這樣的時候，求你興起弟兄姊妹提醒我們，鞭策我們，讓我們快點離開這個地方，因為小信其實就是不信。又或者求你用你的聖靈，用你的說話，在我們靈修禱告的時候提醒我們，好像行雷打雷一樣的喚醒我們，以致我們趕快離開這個心懷意志的情況，重新投入你的懷抱當中。主啊，我們知道我們是跌跌碰碰，我們但願你紀念我們，
因为我们都已经在今天立志要选择信，我们信你的话，我们信你的引导，我们信你的安排，也求你帮助我们有力量将我们所信的道行在我们生命当中，因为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得到你的喜悦，我们教会上下就能够真正的彼此同行。先赐福给我们上下脚步，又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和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，从今直到永永远远。阿们。清楚默祷之后，我们可以散会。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愿神赐福大家，再见。